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田字格中文学院，聊话题学中文。请大家订阅评论我的频道，你们的支持是我创作更多优质视频的动力。今天的热点话题是一个非常感人的故事，我们要讲一讲一只独臂猴和一位师太的奇缘。在社交平台上，一位84岁的师太和一只独臂猴的故事吸引了大量网友的关注。独臂猴猩猩相关视频的播放量达十多亿次。可在浙江宁波洋户店却有一只独臂猴子恰恰相反。这只猴子名叫猩猩，性格就像是宠物猫一样温和。他陪伴了洋户店里的一位师太足足十多年，彻底成为了寺庙中的一员，经常会主动投喂山里的小动物。而在看到这个少了一条胳膊的猴子时，心里更是感到一阵酸楚。于是他便开始了长达数十年的喂猴子生活，而猩猩也就此陪伴在师太身边，在这里一直住下来。师太呢，是对于女性出家人尼姑的一种尊敬的称呼，就像英文中的 nun。独臂，这个臂呢就是臂膀，也叫胳膊啊。独臂就是只有一只胳膊的猴子啊。那类似的表达法，比如说独眼啊，只有一只眼睛的等等。有网友称，独臂猴猩猩是全网最有灵性的猴子，但最初和在空师太相遇时，它的状态却和现在完全不同，甚至有些生人勿近。有灵性的猴子或者是有灵性的动物，就指的是这个动物呢，它真的很有人那样的一些性格啊，很聪明，很像人，有那种感情啊，那种智慧啊等等。生人就指的是不熟悉的人 strangers。 勿近，勿就是不要，近就是靠近，所以就说生人呢，你不要靠近他，可能很危险，他可能会攻击人 attack people。 曾经的猩猩经历过什么，他和师太是如何相遇，又是如何相处的。浙江宁波宁海县大凉山的洋户店是一座深山古刹，在空师太就在这里修行。曾经的猩猩就是过去的猩猩，就是这个猩猩在过去他的生活中发生了什么。深山古刹呢，就是指坐落在大山里边、森林里边的一个古老的寺院，一个 temple。修行就指的是这些佛家呀，或者是道家的这些和尚或者是尼姑，在寺院里边学习佛教或者是道教，这种 practice 叫修行。师太自46岁丈夫去世后便出家为尼，到2008年之前，他每天都在洋户店里古佛青灯，不惹尘埃，不问世事。但2008年，师太古井无波的生活被一个不速之客打破了，他就是猩猩。出家为尼，或者是呢出家为僧，这里就指的是那些人呢离开自己的家庭，去寺院成为一个僧人，成为一个和尚 monk 或者是尼姑 nun。 那么这些出家的这些僧人啊，他们在寺院里过的生活呢，我们可以用这些词语来表示，就是说他们在寺庙里呢就会一直念佛学习佛经，不再会被人世间的那些烦恼所打扰，也不再关心尘世间发生什么。他们的生活呢就像井水一样，非常的平静，没有波浪，没有起伏， no waves, are very peaceful。
不速之客，就是没有邀请他就来的这么一个人，就是突然出现的这么一个人。猩猩是一只藏球猴，藏球猴就是猴子的一个 breed， 一个品种，是中国特有的猕猴，栖息在云贵地区和西北地区。宁海并不是猴类的栖息地，也从没有出现过猴子。2008年，猩猩突然出现在了这里，显然它是落单的。而师太第一次见到它的时候，它就只剩一只手。落单呢，就是由于某种原因，他离开了自己的家庭，离开了自己的队伍，就剩下自己一个人了。在空师太说，因为只有一只手，苍蝇烦他的时候，他就歪着头，很困扰的样子，一只手走路都走不好。没有人知道猩猩的来历，但在空师太从他脖子上的勒痕和失去的手臂猜测他可能有过苦难的经历。师太心生慈悲，拿出自己的食物来喂养猩猩。在空师太说，一根香蕉放地上，然后喊他来吃，他吃完就走，不在这里逗留。第二天又来了，拿到吃的又躲回后山，吃完了再来我这里。如果有陌生人，他是不来的。好的，独臂猴和师太的奇缘故事一，今天就分享到这里，明天我们继续。感谢大家的收听，不要忘记点赞、转发、订阅天字格中文，不要错过更多优选话题，学习超级有用地道的中文，了解当下中国社会与生活。谢谢，再见。